光看这一张最新的警报单，你可能会觉得它怎么还停在这边呢？确实，它现在移动的速度真的非常的缓慢，时速大约只有4公里而已。预估呢将会是持续往西的方向来移动，要直到了明天的下半天之后，它才会逐渐的开始来北转。因此，明天的下半天开始，这会是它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间点。从这个时间点开始，会一直影响到星期四。尤其呢，依照现在看起来，整个海温条件依旧都是蛮好的。如果说目前呢，它持续增强的这个角度不变的话，其实预估它最快在明天中午过后，有机会就会增强为一个强烈台风等级。因此，未来7级风暴风半径还是有可能持续在长胖，甚至呢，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也有可能再持续来增加。我们透过了影响时序，要带您进一步来关心。现在其实包含了路警范围是高雄以南一带，还有包含了台东一地区。可是依照目前看起来，预估呢，如果路径不变的话，明天中午左右呢，它的中心就会从高雄一带来登陆。一旦登陆之后呢，预计它会稍微的比较偏东北的方向，可能从宜兰、花莲一带来出海。所以现在大家普遍认为呢，从高雄登陆的机会是比较大的，但是出海的地方呢，还要再进一步来评估，说到底会从宜兰或者是花莲一带。可是呢，如果说这条路径不变呢，现在看起来星期三的晚上10点左右呢，它的整个7级风暴风半径几乎是把全台湾都笼罩住。这个暴风圈要一直到周四的深夜之后才会脱离，所以周四之前，这个风跟雨的范围都会是越来越明显。而现在这个时间点，哪些地方在下雨呢？相信花莲跟台东地区的观众朋友已经很有感。我们透过雷达回波图，要带您进一步来看到，现在其实呢，包含整个迎风面地区，雨已经开始慢慢的下进来了。尤其现在它距离台湾呢很近喽，已经剩下160公里。现在主要呢有一个强雨带，现在这个时间点，包含了花莲的玉里，还有像是台东的成功这一些地方呢，现在还发布了大雷雨的即时讯息。而至于呢，在刚刚过去1个小时里面，像是新北市的这个坪林，还有宜兰的头城，雨量大约是20到40毫米，持续在累积。提醒大家，这个强雨带现在开始慢慢的扫进来，外围环流的影响只会是越晚越明显。尤其今天一整天累积到目前为止，花莲的丰滨呢，累积雨量已经突破了150毫米，这个雨还会持续在下。所以未来的风雨影响时程又是如何呢？来看看，其实包含了今天这个晚上开始呢，雨势越来越明显。明天之后，台风就会开始来侵袭我们。尤其明天之后呢，它整个位置呢会是距离台湾比较正南方。这个风跟雨呢，对南部地区有可能都会是越来越明显。加上如果它的路径现在有一些模式认为它还有可能再稍微的往西偏一点。假如它真的还有在往西偏的空间的话，未来会不会整个登陆地点又在改变？如果说再往西的话，对南部地区的降雨将会是越加的明显。那么真正呢，整个中心通过现在看起来比较有可能是落在星期三这段时间，所以这个降雨的变化，南部地区在星期三一整天会是狂风暴雨，甚至北部地区跟东半部地区也可能出现豪雨，甚至是大豪雨以上的等级。所以我们最后透过了总雨量的预估，要提醒大家，其实现在这个时间点呢，它距离台湾大概还有100多公里的海面上。不过现在呢，其实包含了台东的山区已经升级为大豪雨等级，而现在包含了宜兰、花莲，还有台东以及高雄、屏东的山区也是出现了豪雨的警戒。因此，依照目前总雨量预估来讲，因为它走的时间实在是太慢了，从它登陆之后到未来预估它出海的时间可能拉长来到了12小时。也是因为如此，所以强降雨呢，主要都会是在整个高雄、屏东，还有包含了花莲跟台东，甚至花东的山区累积雨量，目前总预估可能来到了1000毫米，还有1300毫米。因此，气象署也提醒，包含了嘉义到屏东这几个县市，还要小心出现了海水倒灌，甚至也可能出现了风暴潮。时间交还给嘉婉。好，持续带大家来关心到的是山陀尔台风哦，现在是步步紧逼。那当然，在北台湾这边呢，我们现在位置就在阳明山上的小油坑。好，午后呢，不止风变大了，事实上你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山上也开始起雾了。那当然也是因为担心台风的关系，所以呢，你有没有看到在小油坑停车场一进去这边，它栅栏已经完全拆掉了，它放到了一旁的这个路面上。那除此之外呢，其实我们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包括了他们的这个
售票亭啊，还有包含像是缴费机的这个位置。好，我们其实刚刚观察就发现，这个缴费机啊，它是移动式的，所以呢，你看到哦，它下面完全是把它固定住之外呢，事实上在它的缴费亭的4个角落都有用这个绳子把它给固定住。那当然，如果我们从中央气象署的数据来看的话，在阳明山上最大阵风刮起的是8级的强阵风，那平均的风力呢也有来到5级甚至6级这样的一个阵风。当然，今天在北台湾来说的话，风雨还不是最强的，也有部分的游客也说啦，趁着台风来之前，先来山上走走。我们来听一下游客怎么说。没有，我们习惯了。习惯了。对。但是行程会受到影响吗？还是也还好？所以我们改了明天回去。应该在星期3回去，但是改了明天。好，那可以听到香港游客呢，他们其实来到台湾，他们原本规划是礼拜3才要回去，不过现在因为台风的关系，所以他们提前1天就要回到香港了。好，那以现在我们在的这个地方来看的话，事实上你有没有看到，其实风啊，其实随着午后这个风越来越强劲。那其实根据中央气象署的资料来看的话呢，在下午的时候，在阳明山上最强阵风已经测到是有9级的强阵风。那不过我们在小油坑这边也可以观察到，原本呢游客蛮多，但是其实随着下午风越来越大，也已经变到零星了。提醒大家赶快先做好防台作业。好，各位观众，我们现在来到台东知名景点海滨公园，在我后方的呢就是太平洋的海平面了。你可以观察到这个海况真的是相当的不稳定啊，这个浪是一波波的掀起来，而这个高度呢，气象署预估啊，大概是会来到6到7米，在今天跟明天都会出现这样的高度，甚至不排除还会再往上来修正。因此提醒观众朋友，千万没事就不要来到海岸这边，它一波波的冲上来，真的是非常的危险。但是我们刚刚有观察到，我们抵达的时候，还是有人觉得好奇，来到这边观浪拍照。哎呦，很大呢，很危险呢。哎呀，从这里经过了，看一下，危险了，会进来哦，好可怕哦。今天怎么会想说来看一下？就经过看一下。除了观浪的人，我们往旁边的停车场这边看呢，竟然看到这个货车上面有4头活生生的猪。看到我们靠近呢，其中一只还相当的激动。不晓得他们到底在这边待了多久，跟我们一起感受风吹雨淋。我们往旁边的街道来看，其实你可以观察到，现在呢很多店家都是打烊的，所以现场也没有太多人车经过。预计台东在今天下半天到晚上，一直到明天，会持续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这个风跟雨啊都会越来越大，提醒大家一定要做好相关的防台工作。好，以上现场最新，再把时间再还给棚内。滚滚泥水从高处流下来，台风外围环流带来间歇性大雨，绿岛地区雨水夹带泥沙从山区流向道路。绿岛地区风雨交加，狂风加上暴雨，雨完全是斜着在下，一旁路树也都被吹得左摇右晃，走在路上几乎看不清楚前方道路。再晚一点的话，那个海边的风浪高可能会有到8米左右，8米就大概是有2层楼那么高了吧。昨天开始就已经停船了啦，所以游客基本上也进不来。大量雨水从高处倾泻而下，居民表示平常下雨就会这样，但这次台风带来大雨，居然直接形成天然瀑布。居民们做好万全准备，店家把生财工具、机车、潜水用具等等都提前收好，就怕台风一来造成严重损害。而同样在离岛兰屿沿岸地区，海浪不断拍打上岸，激起大片浪花，完全没有人出现在岸边，民众也只敢乖乖待在家里。29号入夜后，风雨逐渐增强，兰屿是全台第一个放台风假的地区。9月30号，兰屿停班停课，雨势都就是一阵有一阵没有。昨天晚上是突然有下暴雨，那个暴雨的量是有听到有乡民就是有一些小灾情。因为去年大家经历过小选，所以蛮多人大概可能前天、大前天就已经就是很担心，就已经开始在做了。兰屿居民们有备无患，提前做好防台准备，在窗户上贴满胶带，希望能降低山陀儿台风带来的灾情损害。东森新闻吴依玲、尤雅欣、刘冠琪综合报道。